下卷入忏文，灯晃耀，银黄列宝台，光明遍照周沙界，昏曲朗耀俱无碍。研磨沾离紫金台，燃灯佛成道，曾受人天拜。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。公文：三起炼行，三觉公缘，三乘得道之圣贤，三界分司之灵哲，愿复三熏三沐，恭临三请三归，乔勤三业之道场，福禄三时之佛事，奉为求忏谋等，入此道场熏修三昧忏法，自当第三卷入台缘起。我诸行人端可一心速功三业，切念求忏谋等，一密真心直至如今，三心障蔽滋烦恼之贪嗔，三业荒唐起无名之邪见，造八万尘劳之业海，作百千盖障之深谦，罪及秋山业如沧海，况以毁佛谤僧，薄无因果，不觉不知，故作误为，如山过旧，未遂披尘，仗三宝之祥光，皆以心而忏悔。我愿如斯，佛必哀怜，仰叩红慈，俯垂加倍。慈悲水忏法卷下。大慈大悲悯众生，大喜大舍济寒士，向好光明以自言，众等之心归命理。一切诸佛悯念众生，为说水忏道场总法，今当归命一切诸佛。南无毗卢遮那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龙种上尊王佛，南无龙自在王佛，南无宝胜佛，南无觉华定自在王佛，南无袈裟床佛，南无狮子吼佛，南无文殊师利菩萨，南无普贤菩萨，南无大势至菩萨，南无地藏菩萨，南无大庄严菩萨，南无观自在菩萨。立诸佛已，赐复忏悔，上来以忏身三口四境，今当忏悔佛法僧间一切诸障。经中佛说，人身难得，佛法难闻，众僧难值，信心难生，六根难具，善有难得，而今向于素质善根，得此人身六根完具，又值善有得闻正法，于其中间复各不能静心精勤，恐于未来常逆万苦，无有出期，是故今日至诚求哀忏悔。某等自从无始以来至于今日，常以无明负心，烦恼障意，见佛形象不能静心恭敬，轻蔑众僧，残害善友，破塔毁寺，焚烧经像，出佛身血，或自处华堂，安置尊像卑微之处，是烟熏日曝，风吹雨露，尘土污笨，却如毁坏，共住同宿，曾无礼敬，或裸露向前，初步言事，遮掩灯烛，关闭殿宇，障佛光明，如是等罪，今日至诚，皆悉忏悔。又复无始以来至于今日，或于法间以不净手把捉经卷，或临经书非法俗语，或安置床头坐起不净，或开壁镶嵌床肚朽烂，或手肘脱落不止十次，或碗脱漏物指末破裂，自不休息，不肯流传，如是等罪，今日至诚，皆悉忏悔。或眠地听经，仰卧读诵，高声语笑，乱他听法，或邪解佛语，
譬说圣意，非法说法，法说非法，非犯说犯，犯说非犯，轻罪说重，重罪说轻，或超前着后，超后着前，前后着中，中着前后，其事文辞安置几点，或为利养名誉恭敬为人说法，无道德心求法师过，而为论议非礼谈机，不为长解求出师法，或轻慢佛语，尊重邪教，会自大乘，赞声闻道，如是等罪无量无边，皆悉忏悔。又复无始以来至于今日，或于僧间有障，杀阿罗汉，破和合僧，害发无上菩提心人，断灭佛种，是圣道不行，或剥脱道人，鞭拷沙门，处他驱使，苦言家谤，或破境界，即破威仪，或劝他人舍于八正，受行无法，或假托行仪，亏切常住，如是等罪，尽悉忏悔。或裸露身形，行仪唐突，在经像前，不净脚履踏上殿塔，或着亵击入僧伽蓝，剃脱堂房无佛僧地，乘居策马，排徒四射，凡如是等于三宝间所起罪障无量无边，今日之成，向十方佛尊法圣众皆悉忏悔。愿生生世世常持三宝，尊养恭敬，无有厌倦，天增妙彩，众宝璎珞，百千伎乐，珍异名香，花果鲜明，尽是所有，常以供养。若有成佛，先往劝请开甘露门，若入涅槃，愿我常得现最后供，于众僧中修六合敬，得自在力，兴隆三宝，上弘佛道，下化众生，如上所说，于三宝间轻重诸罪皆已忏悔，其余诸恶今当次第复更忏悔。如经中说，有二见耳，一者自不作罪，二者作以能悔，又有二种白法，能为众生灭除重障，一者惭自不作恶，二者愧不令他作，有惭愧者可名为人，若不惭愧，与诸禽兽不相异也。是故今日至诚皈依于佛，如法忏悔。无始以来至于今日，或信邪导见，杀害众生，借奏魑魅，魍魉鬼神，欲息延年，终不能得；或妄言见鬼，假称神谕，如是等罪，皆悉忏悔。又复无始以来至于今日，或行动傲淡，自高自大，或是种性轻慢一切，以贵轻贱，用强凌弱，或饮酒斗乱，不避亲疏，昏醉终日，不识尊卑，如是等罪，今悉忏悔。或是饮食无有其度，或食生快，或淡无心，熏秽精相，排徒敬重，纵心自疑，不知险机，疏远善人，狭径恶友，入世等罪，尽悉忏悔。或功高交假，言简自用，跋扈地图，不识人情，自是非他，希望侥幸，入世等罪，尽悉忏悔。或临财无让，不廉不耻，徒柔沽酒，欺狂自活，或出入犀利，计时卖日，聚集千客，贪求无厌，受人供养，不惭不愧，或无戒德，空纳心事，如是等罪，尽悉忏悔。或捶打奴婢，驱使同力，不问饥渴，不问寒暑，或发车桥梁，杜绝行路，如是等罪，尽悉忏悔。或放逸自恣，无忌散乱，树仆为妻，群晖囤积，饮食酒肉，更相扰见，无趣谈话，论说天下，从年尽岁，空丧天日，初中后夜，禅诵不休，
懈怠懒惰，使我终日。于六念处心不经理，见他盛世便生嫉妒，心怀惨毒，备起烦恼，致使诸恶猛风吹醉心火，常以炽然，无有休息。三业为善，一切俱焚，善法既尽，未以铲提，堕大地狱，无有出期。是故今日至道其丧，向十方三宝皆悉忏悔。向来所有一切重罪，若轻若重，若粗若细，若自作，若叫他作，若随喜作，若以势力逼迫令作，如是乃至赞叹行恶法者，今日之成，皆悉忏悔。愿诚实忏悔一切诸恶所生功德，生生世世慈和忠孝，谦卑忍辱，智廉士耻，先以问讯，修良正进，清洁易让，远离恶友，常与善缘，收摄六情，守护三业，汗劳忍苦，心不退末，立菩提志，不负众生，发愿以归命礼诸佛。南无毗卢遮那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龙种上尊王佛，南无龙自在王佛，南无宝胜佛，南无觉华定自在王佛，南无袈裟床佛，南无狮子吼佛，南无文殊师利菩萨，南无普贤菩萨，南无大势至菩萨，南无地藏菩萨，南无大庄严菩萨，南无观自在菩萨。礼诸佛以赐福忏悔，向来以忏悔烦恼障，以忏悔业障，所余报障今当次第披尘忏悔。经中说言，业报之时，非空非海中，非如山石间，无有地方所托之不受报，唯有忏悔力，乃能得除灭。何以知然？是提还因五衰相现，恐惧切心归成三宝，五相即灭得延天年。如是等彼经教所明，其事非一，故知忏悔实能灭惑。但凡夫之人，若不知善有讲道，则迷恶而不造，致使大命将近，临穷之际，地狱恶相皆现在前。当尔之时，悔惧交至，不欲修善，临穷方悔。悔之于后，将何及乎？阳符一出，速欲延待，当独去入到地狱所。但得前行，入于火祸，身心摧摧，精神痛苦。如此之时，欲求一礼一忏，岂可复得？众等切莫自恃盛年，财宝势力，懒惰懈怠，放逸自恣，思苦一致，无问老少贫富贵贱，皆悉磨灭，掩乎而至，不令人知。夫人命无常，欲如朝露，出息虽存，入息难保，云何乎此而不忏悔？但无天使者即来，吾常杀鬼促之，盛年壮色，无得眠者。当尔之时，华堂遂与何官人士高车大马，弃得自随，妻子眷属非负我亲，妻珍宝饰乃为他玩。依此而言，世间果报皆为幻化，天上虽乐，会归败坏，受尽魂事，堕落三途。是故佛语须跋陀言：汝师欲投蓝福利根聪明，能服烦恼至于非非想处，命中还作畜生道中非离之身，况复愚者？故知未登圣国已还，皆因轮转背经恶趣，如不谨慎，忽而一朝亲因死时，将不悔哉？如今披罪行义公门，已是小苦情地帐篷，
眷属恐惧，求救百端。地狱众苦比喻此者，百千万倍不得为喻。众等项羽臣节以来，罪若须弥。云何闻此，安然不畏，不惊不恐，令此精神复应死苦，实为可通。是故至诚求爱忏悔，某等从无始以来至于今日，所有暴障燃其众者，第一唯有阿鼻地狱，如经所明，今当略说其相。此狱周匝有七重铁城，附有七重铁网罗覆其上，下有七重铁刀为邻，无量猛火纵广八万四千由旬，罪人之身遍满其中，罪业因缘不相妨碍。上火彻下，下火彻上，东西南北通彻交过，如鱼再熬，趾高竭尽，此中罪苦亦复如是。其城四门有四大铜狗，其身纵广四千由旬，牙爪锋长，眼如彻电，复有无量铁嘴猪鸟奋翼飞腾，啖嘴人肉，牛头玉足，形如罗刹，而有九尾，尾如铁叉，复有九头，头上十八角，角有六十四眼，一一眼中皆悉迸出诸热铁丸，烧醉人肉，燃起一嗔一怒，消吼之时声如霹雳，复有无量无边刀轮空中而下，从罪人顶入，从足而出，于是罪人痛彻骨髓，骨切肝心，如是经无数岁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得，如是等报，今日皆悉其丧，惭愧忏悔。赐福忏悔刀山剑术地狱，伸手脱落罪报，忏悔火汤炉炭地狱，烧煮罪报，忏悔铁床铜柱地狱，浇染罪报，忏悔刀轮火车地狱，霹雳罪报，忏悔拔舌离羹地狱，触痛罪报，忏悔吞啖铁丸羊铜灌口地狱，五内削烂罪报，忏悔铁磨地狱骨肉灰粉罪报，忏悔黑绳地狱肢节分离罪报，忏悔灰河沸屎地狱脑闷罪报，忏悔咸水寒冰地狱皮肤拆裂裸动罪报，忏悔豺狼鹰犬地狱更相残害罪报，忏悔刀兵巨爪地狱更相薄挫灼刺罪报，忏悔火坑地狱炮制罪报，忏悔两石相克地狱形骸脆破罪报，忏悔众合黑耳地狱解梯罪报，忏悔暗明肉山地狱斩错罪报，忏悔巨解丁身地狱断节罪报，忏悔铁棒倒悬地狱屠割罪报，忏悔交惹交换地狱凡冤罪报，忏悔大小铁围山间长夜冥冥不识三光罪报，忏悔阿波波地狱阿婆婆地狱阿扎扎地狱阿罗罗地狱，如是八寒八热一切诸地狱中，复有八万四千格子地狱以为眷属，此中最苦刨煮楚痛，剥皮涮肉，削骨打碎，抽肠拔肺，无量诸苦不可闻不可说，南无佛。今日在此中者，或是我等无始以来今生父母一切眷属，我等于彼命中之后，或当复堕如此狱中，今日洗心恳祷，叩头祈丧，向十方佛大地菩萨求哀忏悔，令此一切罪报毕竟消灭，愿诚实忏悔地狱等报所生功德，及时破坏阿鼻铁城，悉为净土，无恶道名，其余地狱一切苦聚转为乐园，刀山剑术变成宝林，火汤炉炭莲花化生，牛头玉足除舍暴孽，
皆起慈悲，无有恶念。地狱众生得离苦果，更不造因，等受安乐如第三禅。一时俱发无上道心，忏悔已，至心信礼，常住三宝。南无毗卢遮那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龙种上尊王佛，南无龙自在王佛，南无宝胜佛，南无觉华定自在王佛，南无袈裟床佛，南无狮子吼佛，南无文殊师利菩萨，南无普贤菩萨，南无大势至菩萨，南无地藏菩萨，南无大庄严菩萨，南无观自在菩萨。立诸佛已，赐福忏悔，以忏悔地狱报经，今当忏悔三恶道报。经中佛说，多欲之人多求利故，苦恼亦多；知足之人虽卧地上，犹为安乐；不知足者虽处天堂，犹不称意。但世间人忽有急难，便能舍财，不计多少，而不知此身临于三途深坑之上，一息不还，便应堕落。忽有知识劝迎功德，令作未来善法资粮，只此谦心，无肯作力。夫如是者，即为愚惑。何以故耳？经中佛说，生时不积一文而来，死亦不持一文而去，苦身积聚，未知有恼，于己无益，徒为他有，无善可事，无德可护，致使命中堕诸恶道。是故今日归命三宝，至诚忏悔。赐福忏悔畜生道中，无所使之罪报；忏悔畜生道中，负重千里，长他宿债罪报；忏悔畜生道中，不得自在，为他着次屠割罪报；忏悔畜生道中，无足、二足、四足、多足罪报；忏悔畜生道中，身诸毛羽鳞甲之内，为诸小虫之所扎食罪报。如是畜生道中有无量罪报，今日至诚，皆悉忏悔。赐福忏悔恶鬼道中长寿饥渴百千万岁不闻江水之名罪报，忏悔恶鬼食啖脓血粪秽罪报，忏悔恶鬼动身之时一切肢节火燃罪报，忏悔恶鬼腹大咽小罪报。如是恶鬼道中无量苦报，今日起丧求哀，皆悉忏悔。赐福忏悔一切鬼神修罗道中愚谄狡诈罪报，忏悔鬼神道中丹砂附食田禾色海罪报，忏悔鬼神罗刹鸠盘图诸恶鬼神生啖血肉受此丑陋罪报。如是鬼神道中无量无边一切罪报，今日起丧向十方佛大地菩萨求哀忏悔，悉令消灭。愿诚是忏悔畜生等报所生功德，生生世世灭愚痴垢，自是业缘智慧明照，断恶道身。愿以忏悔恶鬼等报所生功德，生生世世永离千贪饥渴之苦，常参甘露解脱之味。愿以忏悔鬼神修罗等报所生功德，生生世世智执无产离邪命因，出丑陋果福利人天。愿从今已去乃至道场，决定不受四恶道报，唯除大悲为众生故，以誓愿力处之无厌。以忏三途等报，今当复次祈恳忏悔人天余报。项羽秉此延福寿命，虽约百年，满者无极，于其中间盛年夭亡，其数无量，但有众苦艰迫心行，愁忧恐怯未曾暂离，
如此皆是善根微弱，恶业滋多，致使现在凡有所为，皆不称意。当知昔时过去以来恶业余报所致，是故今当忏悔。无始以来至于今日，所有现在及以未来，人天之中无量余报，忏悔人间流阳宿对、龙残百病、六根不具罪报，忏悔人间边地邪见、三恶八难罪报，忏悔人间多病消瘦、促命夭亡罪报，忏悔人间六亲眷属不得长相保守罪报，忏悔人间亲友凋丧、爱别离苦罪报，忏悔人间冤家聚会、愁忧不畏罪报，忏悔人间水火盗贼、刀兵危险、惊恐怯懦罪报，忏悔人间孤独困苦、流离波迸、亡失国土罪报，忏悔人间牢狱细闭、幽止策立、鞭挞拷处罪报，忏悔人间公私口舌、更相罗染、更相污谤罪报，忏悔人间恶病连年、累月不差、枕卧床席不能起居罪报，忏悔人间冬温夏衣、独立伤寒罪报，忏悔人间贼风肿满、痞色罪报，忏悔人间为诸恶神四求其变、欲作祸祟罪报，忏悔人间鸟鸣百怪、飞尸邪鬼、为作妖异罪报，忏悔人间为彼虎豹豺狼、水陆一切诸恶禽兽所伤罪报，忏悔人间自缢自刺、自杀罪报，忏悔人间投坑复活、自沉自坠罪报，忏悔人间无有威德、名闻罪报，忏悔人间衣服滋生、不能称心罪报，忏悔人间行来出入、有所运为、知恶知识、未作流难罪报。如是现在未来人天之中无量祸横、灾异、恶难、衰老罪报，某等今日至诚向十方佛、尊法、圣众求哀忏悔，愿皆消灭。前已忏悔三业六根一切烦恼障、一切业障、四生六道一切报障，今当次第发愿回向。某等愿以此忏悔三障所生功德悉皆回向，施与一切众生俱同忏悔，愿与一切众生现生之内身心安乐，三灾八难不吉祥事先悉消除，衣食丰饶，正信三宝，舍此报身皆得往生极乐世界，亲近弥陀得受祭别，当来世中见弥勒佛，听闻正法，儒教进修，愿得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知国王兴隆三宝，不生外道邪见之家，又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莲花化生，种族尊胜，安隐快乐，衣食自然。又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慈人忠孝等心济物，不生一念逆害之心。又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为诸佛之所护念，能降魔冤，济诸外道，与诸菩萨聚会一处，菩提道心相续不断。又愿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兴显佛法，修行大圣，分身无量救度众生，直至道场无有退转。如诸佛菩萨所发誓愿、所修福智、所行回向，我亦如是发愿修集回向。虚空界尽，众生界尽，众生业尽，众生烦恼尽，我此修行回向终无有尽。发愿回向已，至心信礼常住三宝。慈悲水忏法卷下，七佛灭罪真言。离婆离婆地，
求和求和地、陀罗尼地、尼和拉地、毗利尼地、摩诃前地、真灵前地、娑婆诃、离婆离婆地、求和求和地、陀罗尼地、尼和拉地、毗利尼地、摩诃前地、真灵前地、娑婆诃、离婆离婆地、求和求和地、陀罗尼地、尼和拉地、毗利尼地、摩诃前地、真灵前地、娑婆诃。忏如碗笛，以水为名，至心顶礼，罪根清，罪灭浮游生，慧日昭灵，觉海性圆成。南无圆觉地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圆觉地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圆觉地菩萨摩诃萨。下卷初忏文。公文：香云结界，如来放五色之光明，宝烛吐花，菩萨现幽檀之瑞相，三转法轮于座上，三身圆现于光中，圆满圣音，证明功德，上来奉为求忏某等，恭对觉皇座下熏修三昧寻闻，今当第三卷功德周龙，我诸行人于其坛内，从始至终谨依科范，行道绕旋，奉经持咒，宣忏顶礼，忏佛皈依，献心花于诸佛像前，血罪千余众真座下，所及殊勋先身回向，乐邦无量寿，华藏释迦尊，名扬两界之威灵，远近无边之真宰，以此殊胜善因，敬为求忏某等，悉空微细罪愆，成就无边福利，俯愿百千化佛共兴一子之悲心，三世如来并受七支之具解，三无漏学宣明，三会龙华受记，一心不乱，夜视顿空，四恩普报，三有君子，法界冤亲，显瞻利乐，虽则一文忏悔，犹恐发露未成，再劳尊重，重求忏悔。南无求忏悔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求忏悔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求忏悔菩萨摩诃萨。礼忏功德殊胜行，无边圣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有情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愿消三障诸烦恼，愿得智慧真明了，普愿罪障悉消除，世世常行菩萨道。自皈依佛，当愿众生体解大道，发无上心。自皈依法，当愿众生深入经藏，智慧如海。自皈依僧，当愿众生同理大众，一切无碍。慈悲三昧水忏。